苏童啊，不愧是被誉为中医界的神医呀！这个枯血症的特效药真的被你研制成功了，这可是为国家攻克世界级的绝症，创造了无法估量的价值啊！谢谢你呀，院长您过奖了。中医西医本来就是一家人，都是为了治病救人。太谦虚了。这个申请啊，已经批下来了，国医的称号只有你担得起呀！谢谢院长，也谢谢大家的配合。不过，今晚的庆功宴我就不去了。怎么？还有什么事比国家庆功宴还重要啊？家里长辈给定的娃娃亲，今天必须得去见一面。娃娃亲？我只知道他叫周景寻，具体什么情况得去见了才知道。是我爷爷生前给我定的娃娃亲，我答应过他，一定会履行。家中长辈的遗命确实伟大，拜山孝为先，你应该去。这样，这个庆功宴还有颁奖典礼啊，就改到明天举行。那就谢谢院长了。哦，院长，这个特效药的样本，我想带回去再研究一下。好，那就辛苦你了。那我先走了。哎，等等，书童。怎么了，院长？哎呀，你就穿这一身过去啊？你这个太朴素了，这怎么行啊？小李，你亲自送沈教授去商场，务必选一套得体大方的着装，这可是代表国家形象的场合，不能马虎啊。费用呢，就按照重要的外事活动标准走。是。啊，不用了，院长。哎，这是命令啊，必须要穿的，体体面面的过去。呵呵。去吧。景勋，我刚收到消息，鬼手神医就在江城，只有他能救我的病。什么鬼手佛手的，那些江湖郎中全都是骗人的。你给我闭嘴！那是我活下去的唯一希望。你要是再说这些废话，就给我滚出周家！我只是担心你被骗啊。滚！哈尼，我知道你是为我好，但我真的不想死啊！你放心，等神医治好了我的病，我立马娶你过门。到时候你就是周家名正言顺的少奶奶，周氏集团也有你的一半。真的吗？景勋，我不在乎钱，我只想要你好好的。我约了云顶医院的罗院长喝茶，我求他帮我引荐神医。你去趟最好的商场，帮我买一身体面的衣服，再帮我给神医备一份厚礼。好，景勋，我肯定办好，我现在就去。去吧。好，沈神医，十分抱歉，科研组有个十分重要的事情需要我去处理一下，我不能陪您上去挑衣服了。没关系，去忙吧，买2件衣服而已，我自己可以的。好，那您买完了给我打电话，我再来接你。好。喂，妈，怎么了？书童啊，你今儿去见周家那孩子了吗？妈跟你说呀，虽然听说那孩子身体不太好，是个病秧子，但是妈也打听过了，这孩子为人正直，是个有为青年，你可得好好把握呀。知道了，妈，我刚到商场，准备买2身得体的衣服再去见他。那就好。哎，对了，我让你熬的那个培元汤你带了吗？那可是咱家祖传秘方熬制的呀。
这个见面礼呀，可不能轻了。带了，您就放心吧。挂了。哎呀，别闹！怎么还想着你那个周大总裁呢？提那个废物干什么？整天咳得像个废痨一样，真是晦气。要不是为了他的钱啊，我才懒得伺候他呢。怎么样，还是我好吧？就你嘴甜，今天那个死鬼让我出来办事，正好咱们可以在这儿。我心头。干嘛？别装了，怪吓人的。喂，这不会是死了吧？要是被警巡知道，我就死定了。你撑住，我去给你喊人。啊，你怎么样？脱阳症，不想活了。我操！你干什么？哪儿来的臭乞丐？想偷东西是不是？也不撒泡尿，照照自己德行，你敢泼本少爷？我刚才是在救你，你突发急症，心跳骤停。如果不是我给你施针，你现在已经是个死人了。救我？就凭你，穿的跟个收破烂似的，还懂医术？我看你就是趁我晕倒，想偷我钱包。亲爱的，你没事吧？吓死我了！宝贝儿，幸亏你来得快。这个乡巴佬刚才趁我晕倒，想偷我钱包，还说什么是为了救我。你说我是小偷，那你摸摸你的口袋，你的钱有少吗？少废话！不是偷钱包，你摸我干什么？肯定是想偷钱，没偷到，那是你手笨。唉，算了，跟这种小偷废什么话？看他这个穷酸样，怕是这辈子都没见过豪车吧？想趁机开油偷点东西，他这种人啊，我见多了。把他抓起来，送进执法队之前，先让他跪下给你道歉，把刚才受到的惊吓赔了。哎，我说这位小姐，做人可不能太绝了。我刚刚远远就看见了，人家小姑娘确实蹲在地上救人呢。是啊，而且你们这些开豪车的又不缺钱，又没丢东西，干嘛非要一个小姑娘下跪啊？真是太霸道了。公道自在人心。闭嘴！你们算哪根葱啊？这是我们之间的私事，轮得到你们这群穷鬼插嘴吗？你们谁要是再敢多说一句话，信不信我连你们一起收拾？哎，小姑娘，你怎么说话的？你还想打人不成？这还是法治社会吗？法治在江城，我就是法。你们知道我是谁吗？我是周氏集团总裁周景寻的未婚妻，周家未来的少奶奶。是周家的人，咱们惹不起。看见了吗？这就是阶级。刚才那是给你脸了，让你跪下道歉。现在不仅要你跪下给我男朋友道歉，还要你赔偿他的精神损失费。对，刚才差点吓死老子，心脏现在都疼呢。今天没有50万，你今天别想走出这个停车场。周景寻的未婚妻，听说周景寻身体羸弱，但为人正直，没想到他眼光这么差，找了你这种货色，还在外面养这种小白脸，你就不怕周景寻知道？你这个贱人闭嘴！你懂什么？我和景寻那是真爱，你要是再敢胡说八道，我撕烂你的嘴啊！既然你不见棺材不落泪，那我就成全你。我现在就给景寻打电话，让他亲自带人来。到时候啊，
你就只会在江城活不下去，跪着求我原谅。行，打吧。罗院长，我的病情您最清楚，真的拖不起了。整个江城乃至全国，只有沈神医可以救我。这个是周某的一点心意，只要您能帮我引荐沈神医，不管成不成，我们周家都欠您一个大人情。周总，不是我不帮你，沈神医他为人低调，而且行踪隐匿。不过明天会举行国际颁奖仪式，到时候我会带你过去。至于你能不能打动他，那就看周总你的造化了。多谢罗院长，哪怕只有1/1000的机会，我都得去试一试。不好意思啊。喂。景勋，我被人欺负了，你快来救我！我正在谈正事，什么被人欺负了？我刚在商场已经买好了你要穿去见贵客的那套定制西装，结果在停车场遇到了一个疯女人，她呀想偷我东西不成，还发疯弄脏了你的西装，还扔在地上踩。什么？我跟他说这是周总的衣服，结果他说周景勋算什么东西，就算是本人来了也照样踩。混账！在整个江城还没有人敢骑在我周景勋头上撒野。他现在呀还拦着不让我走，让我赔偿他的精神损失费。景勋，我好怕呀！把人给我看住了，马上过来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有事先走了。听见了吗？景勋就在附近，马上就到。他说会亲自扒了你的皮。为了诬陷我，毁了这么好的衣服，你这出戏演的也是挺下本的。只要能弄死你，这点本钱算什么？哼！现在啊，衣服坏了，加上精神损失费，你不拿出个2000万，今天别想站着出去。姑娘啊，周景勋可是你惹不起的人物啊！趁他还没来，你抓紧服个软吧。让我服软？明明是他这个小白脸昏倒在地，是我救的他，他应该谢谢我，再为刚才的所作所为向我道歉。哼，还敢嚣张？我看啊，你是欠收拾。住手！哼，这里面装的东西，你知道是什么吗？毁了它，你赔不起。一堆破烂，有什么赔不起的？砸的就是它。你什么你？不就是想要钱吗？喏，不就是想要钱？这些钱够赔你10个破木箱。你会为今天的所作所为付出惨痛的代价。谁敢让我周景勋的人付出代价？景勋，就是这个疯女人，她不仅弄坏了你的西装，还动手打我，甚至她还诅咒弟弟，说他快死了。对呀，周总，这个女人太野蛮了，我们都报了您的名字，她说周家丧屁。你在找死？刚刚他心跳骤停，如果不是我给他施针，他现在已经是一具尸体了。他们两个，我不求回报，他们两个恩将仇报，污蔑我是小偷。赵凯，是这样吗？周总，您别听他放屁，我赵凯身体壮得像头牛，怎么可能心脏骤停？他们还在车里。景勋，这些都不重要，最重要的是这个可恶的女人，她居然满嘴喷粪。她说我和赵凯在车里做那种苟且之事。难道不是吗？车身摇晃，
还衣衫不整。周总，你头顶这片草原都要绿得发光了。够了！安妮是我的未婚妻，赵凯只是她的弟弟。你一个野丫头，仅凭一张嘴就想在这儿挑拨离间吗？周景轩，我妈说你身体病弱，但为人正直。现在看来，就算是神医，也医不好你眼盲心盲。你说什么？你叫什么名字？沈书童。沈书童？就是爷爷订的那个娃娃亲？没错，但现在我觉得……闭嘴！你弄坏了我的西装，耽误了我的大事。这件事你担得起吗？是他们。行了，我本以为沈家是清流世家，竟然用这种下作的手段来引起我的注意，更没想到的是，你竟然是满口谎言那种村姑。村姑？就凭你也想进我周家的门？我宣布，这门亲事作废。拿着你的破烂儿，从哪儿来给我滚回哪儿去！以后别让我在江城看到你！以后别让我在江城看到你！周景轩，为了你这个娃娃亲，我推掉了宴会赶来见你，没想到你一赶来，就不分青红皂白纵容你的女人砸了我的东西。这就是你们周家的家教。聚餐就说聚餐，装什么上流社会？我没有。好了，别再往自己脸上贴金了。我是周氏的掌舵人，站在金字塔顶端的男人，而你不过是一个混迹市井的村姑。我们之间隔着无法逾越的天堑，还想进周家的门？你也不照照镜子看看自己，别在这丢人现眼了。这姑娘真敢吹，还推掉宴会，也不看自己穿成什么样。想嫁豪门想疯了吧？身份地位我不在乎，但这桶汤是我们家祖传秘方熬制的培元汤，亏我母亲还觉得你身体病弱。哎呦，什么味儿？跟臭水沟似的。这种垃圾连猪都不吃，你拿来恶心我们家景徐，你什么意思啊？连我们周家的看门狗啊，吃的都是顶级特供。你这种垃圾撒在地上，我们家的狗啊，闻都不闻。这一巴掌是替我沈家祖先打的，打你不识抬举。你这个贱人，竟敢打我，景徐！破汤洒了就洒了，你敢当着我的面打我的女人，把她给我拿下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刚才不是很嚣张吗？敢打我，我看你是活腻了吧？周继轩，管好你的女人！这不单单是一瓶药，还是整个研发团队数年来的心血，更是这个世上唯一能治疗枯血症的特效药。把它毁了，这后果你承担不起。枯血症特效药，全世界的专家都拿枯血症束手无策。你一瓶破颜料说它是解药，你当我是3岁小孩吗？哎呀，手滑了。这个不行，这都是实验数据啊！还有这些破纸，看着就心烦。看，现在就是一地破烂。
周景轩，你们毁坏的是你活下去的唯一机会，你会为今天所做的一切付出生命的代价。别演了，不就是想讹点钱吗？切，买你这一地破烂绰绰有余，剩下的就当你请假的误工费，拿着钱赶紧给我滚。10万，周景轩，在你眼里，你的命就值10万，你还嫌少啊？别太贪得无厌。明明是他们2个砸了我的东西，还打我，你却只相信他们俩的一面之词。安妮是我的未婚妻，我看见的是你像个泼妇一样在这打人，还弄坏了我的高定西装。事实就摆在这儿，我的西装被你弄坏了，我的未婚妻被你给打了，难道你还要说我冤枉你不成？既然你这么说，那就如你所愿，这周家的门不进也罢。今天这笔账，我们来日方长。站住！打了人装完就想跑，哪有这么便宜的事？你们还想干什么？周总的西服是意大利顶级裁缝手工缝制，全球仅此一件，再加上你刚才打我的一巴掌，精神损失费、误工费、医药费，今天没有2000万，你别想竖着走出这个停车场。2000万，好，没问题。吹什么牛逼？看你这一副穷酸样，把你卖了都不值10万。2000万我会赔，不过按照公平的赔法，你们砸了我的药箱，毁了我的药剂样本，撕了我的实验数据，是不是也该照价赔偿？能赔偿什么？赔偿你这一地破烂吗？一地废纸，一款破颜料，也敢拿来跟我的高定西装相提并论，简直荒谬。他在你们眼里是一堆废纸，在我的眼里，他是无价之宝。行，无价之宝，我看你是穷疯了，想碰瓷，不就想多要点钱吗？今天本小姐心情好，就陪你玩玩。说吧，这一地破烂卖多少钱？100块还是200块？我都赔给你。你赔？你确定能赔得起吗？我们周总什么都赔得起，别说你照价赔偿，就算是双倍、10倍、100倍，只要你开得出价，我们都给。哟，这备注还挺新奇的，张院长，戏演的挺足啊。喂，书童啊，书童，周家那边的人见到了吧？谈的怎么样？办好了，我看是快搬进局子里了吧？你是谁？书童的手机怎么在你这里？我是谁你少管。你的同伙呀，弄脏了我们周总的西服，还打伤了人，现在人已经被我们扣下了。扣人？简直荒唐！书童是去履行婚约的，你们周家就是这么待客的？呸！就他这副穷酸样，还想进我们周家的门？今天要是拿不出2000万的赔偿金，你就等着去监狱给他送饭吧。2000万？好大的口气！你知道他在为国家做什么吗？你少给我扯犊子！你就说这钱你给不给吧？你要是不给的话，我就废了他这双手。好，江城敢这么跟我说话的，你是第一个。既然这么要钱要说法，我就让人过去当面给你们一个说法。好啊，我们在云境天街商场的停车场，快点来吧。景轩，听见了吗？这个老头啊，已经派人赶过来给我们处理了。我看他呀，就是怕事情闹大，赶紧找人过来给我们送钱私了。像这种江湖骗局，太低级了，还说什么国家大事，简直可笑！你们一定会后悔的。哼，后悔？我看是你后悔没有跪下来求饶吧，还敢嘴硬。
行了行了，赶紧把这处理了，看着心烦。你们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想装硬骨头是吧？我看到底是你的骨头硬，还是我的球杆硬？我看这双腿不要也罢，干脆我把它打断好了，省得你再到处跑去碰瓷。你这一杆子下去，你们整个周家都赔不起。在江城还没有我安妮赔不起的。去死吧！周景寻傍上了大人物，周家这是要起飞啊！这2个亿花得值。是医药协会会长。苏会长，周氏集团的周景寻又派人来递申请了，他想求购那株100年野山参，还有想让咱们的协会投资他的新项目。周景寻说来也巧啊，这个沈神医特意退掉了庆功宴，就是要去见这个周景寻。两人老一辈啊，定下了娃娃亲。还有这事儿，这位神秘的沈神医竟然和周总有娃娃亲，那这样来说，这2个人岂不是……既然是娃娃亲，确实算是一家人了。老吴啊，这野山参你就别收钱了，你亲自跑一趟，给周总送过去。另外那2个亿的支票也一并带着，把事情给处理了。明白，会长放心，我一定把事情办得漂漂亮亮的。吴会长，什么风把您给吹来了？周某真是荣幸之至。周总，您这就见外了不是？咱们以后可就是一家人了，我不来谁来呀？这是送你的野山参和2个亿的支票。一家人，之前百般推阻，这就成一家人了。周总还真是深藏不露啊！您有这么强大的人脉，怎么不早点说呢？您以后需要药材和投资款的话，直接跟我说一声就行了，不用那么见外。我还以为真是你找的救兵啊！你演戏演了半天，原来是我们景寻的贵人上门。看见了吗？你无论怎么费尽心思演戏，也改变不了你是蝼蚁的事实。你我之间隔着永远无法逾越的天堑。哼！吴会长是吧？支票，你确定是给他的？你确定这张支票是给他的？你瞎呀！吴会长亲手把支票给景寻的，不是给他的，难不成是给你的？没错，这笔钱就是来送给我的。沈书头，你看你这个穷酸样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是个捡垃圾的，怎么有脸说有人给你送2个亿啊？就是，这女的看你拿了钱，又开始风言风语，不仅穷，脑子还有问题，赶紧送去精神病院去吧。吴会长，我最后再劝你一句，你最好现在就弄清楚这笔钱到底是不是给他的。有什么需要搞清楚的？吴会长刚刚说的清清楚楚，这钱就是给我们家景寻的。你这一个捡破烂的，还好意思指挥吴会长做事？没错，会长特意交代，这笔钱就是给周总的。周总，这疯女人是谁啊？怎么一直在这里胡搅蛮缠啊？让吴会长见笑了。这个女人刚才弄坏了我的西装，还想讹我钱。还有刚才她心脏不舒服，这个女人不但不帮忙，还趁机偷东西。说来也巧，刚好吴会长过来了。对呀，会长，您是体面人，
这种社会底层垃圾您见得少，还好周总跟您相识，差点就让他给唬住了。没想到竟然还有这种恬不知耻的女人，不仅行骗，竟然还在大庭广众之下撒泼。吴会长，机会我给你，你如果不核实清楚这笔钱到底是给谁的，出现纰漏，你可承担不起。沈书头，你就是个背着破烂木箱到处讹钱的村姑，还敢口出狂言！这个破烂木箱有什么赔不起的？这木箱这打扮，怎么有点熟悉呢？苏会长，这个沈神医啊，性格古怪的很呐。他有国士无双的医术，却低调朴素，常年穿着棉麻材质的衣服。最重要的是，他那个祖传的旧木箱，从不离身，走哪儿背哪儿。张院长说，神医穿着棉麻材质衣服，而且他随身带着的正是那个家传的旧木箱。难道他就是沈神医？抱歉，沈神医，是我有眼不识泰山。吴会长，你给这个炒饭的鞠躬干什么？他就是个偷钱包的贼。对啊，会长，你是不是认错人了？您刚才叫他什么？周总，还有这位无知的年轻人，站在你们面前的这位，就是中国医药界的中流砥柱，国家级功勋人物沈神医。神医？就他？刚才拿几根破针，差点扎死我。我看他就是阎王派来索命的吧。吴会长，你可千万别被这女骗子骗局给忽悠了。简直是滑天下之大稽！他就是一个浑身冒着穷酸气，到处讹钱碰瓷的村姑，怎么可能是沈神医啊？朱高，你们这群有眼无珠的东西！沈神医淡泊名利，最大的特征就是那个祖传的行医木箱，从不离身。这怎么可能啊？就凭这堆破木头？就是啊，吴会长，现在收破烂的谁还没个破木箱？这肯定只是巧合。对，这就是一个烂木头。我看烧火都嫌灰大。吴会长，你肯定是被他骗了。我不可能弄错，我在苏会长的办公室亲耳听到苏会长反复交代，沈神医不喜奢华，淡泊名利，唯一真实的就是这个陪了沈家几代人行医救世的旧木匣，这是他的身份证明。不是，吴会长，您说的是真的吗？千真万确，特别是你们两个，简直胆大包天，不仅污蔑神医行骗，还将神医救死扶伤的药箱打个稀巴烂。一个破木箱，至于吗？至于吗？你们毁了沈神医的药箱，这根本就不是赔钱能解决的事情。还有你，刚刚神医明明帮了你，却恩将仇报，就算把周家的老祖请过来了，也保不住你们。妮姐，我不想坐牢，我都是听你的才这么干的呀。景轩，你救救我！我不知道他真的是神医啊！周总，您得救我呀！我都是为了维护您的面子才动手的呀！你真的是沈神医？我就是。喂，罗院长。周总啊，刚收到消息，据说沈神医的母亲注重养生，你想讨好她，就多准备些名贵的药材，给她母亲补身子。这样神医一高兴，你的病可就有救了。好，谢谢罗院长给周某指明路，改日周某一定登门拜访。周总客气了。对了，罗院长，明天就是颁奖仪式了，方便您透露一下神医的行踪吗？告诉你也无妨。张院长特别让他的心腹李特助亲自开车去接沈神医，还让李特助寸步不离的守护神医，绝不能有半点闪失。您确定李特助一直跟着？那还能有假？多谢罗院长提点，我知道该怎么做了。吴会长，快直起身来吧，别败了，这个女人根本就不是什么沈神医。周总，你说什么呢？这木箱明明……好了，别被骗了。我刚刚接到消息，
真正的沈神医此刻正被张院长的心腹李特助寸步不离地保护着。你说你是沈神医，那你告诉我，李特助人在哪儿？李特助临时有事，先走了。哎呀，笑死我了！临时有事先走了，你别瞎话，能不能走点心？哼，听到了吗？这是张院长下的死命令，他怎么可能丢下沈神医自己走？就是，我就说嘛，真正的神医出行肯定是前呼后拥的，哪像你一样孤零零的，像个没头苍蝇到处乱撞。姐，我就说她是个骗子吧，刚才差点给我吓尿了。这女的心理素质可真好，都这时候了还敢装。我不会认错的，真的就是沈神医。吴会长，刚刚可是罗院长亲自打电话给我的消息，所以这个女人根本就不是沈神医，她根本就不是沈神医。哎呦，吓死我了！我说呢，天底下哪有那么巧的事？真正的神医怎么可能在没有保镖陪同的情况下，一个人带着个破木箱到处跑呢？这个女人就是个乡下来的野丫头，不知道从哪儿听说了神医的传闻，弄个破木箱子来模仿。哎，你这女人还要不要脸？你也姓沈，神医也姓沈，但你连给神医倒洗脚水都不配。就是，神医背破木箱那是心怀天下，是不忘初心，是情怀。而你背破木箱，纯粹是因为你穷，是因为你买不起这样的包。你们听清楚了，我就是你们口中的沈神医，如假包换。哼！你个贱人，还敢躲！明知道我们敬佩沈神医，不敢得罪大人物，竟敢冒充他。刚才看到吴会长给你鞠躬，你心里是不是特别得意？沈书头，你竟敢冒充神医！我真没见过像你这么厚颜无耻的人。先是碰瓷讹钱，然后又假冒神医，他可是国医，你知不知道这是什么罪名？周总，别跟他废话，他就是个偷钱包的贼。他要是神医，那我还是华佗在世呢。我再说一遍，我就是沈神医。好，你非要死鸭子嘴硬，那你现在就拿出证据来，证明你是神医。如果你能证明你是神医，我的高定西装不用你赔了，包括这个破木箱子，我花钱给你做套紫檀木的。既然你们不到黄河心不死，那就睁大你们的狗眼看清楚，这是国家颁发的特级行医资格证。这是国家颁发的特级行医资格证。哼，你这个假冒伪劣的技术也太拙劣了吧！现在的证件都是电子打印，还有防伪芯片的，你这个手写的，哼，连个钢印都模糊不清，拿个上世纪的假证糊弄谁呢？就是拿这种地摊上5块钱就可以买到的假证，就说自己是神医，那我随便画个假证，就说我是玉皇大帝喽。这张证件是国家卫生部成立之初特批的第一批特级证件，只有达到国家级医术的人才能拥有此证。你们编，接着编。沈书头，你为了不赔钱不坐牢，真是无所不用其极啊！先是模仿神医的箱子，现在又弄出来个假证件，你这种打着神医的旗号招摇撞骗的行为，真让我觉得恶心。就是，人家神医那是人上人，是国宝，你连神医的一根头发丝都比不上。看看你这破木箱里装了些什么，哼，枯草、树皮。真正的神医怎么可能带这些垃圾？哼，既然你们无论如何都不相信，那我就打电话叫个让你信服的人来，我要让你们为自己的愚蠢和傲慢付出代价。哟，还想叫人？那个打电话陪你演戏的同伙吗？你以为能吓到我呀？吴会长，这个女人不仅偷窃，还毁坏了我的高定西装，现在更是敢冒充神医，我建议直接把她送执法队，告她欺诈罪。周总说的对，我现在就打电话给执法队，让他们来处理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骗子。维护神医的名誉是我们协会的责任。执法队，那正好，
你们摔碎的这瓶蓝色药液是治疗枯血症的唯一特效药样品，执法队来了最好，看看损坏国家特效药、破坏国家重大科研项目，够不够判个终身监禁，甚至死刑？甚至死刑？你说什么？你说这是治疗枯血症的特效药？沈书童，你这做戏做得够全套的啊！最近新闻满天飞，到处都在报道国家攻克了枯血症的重大难关，你蹭热度蹭得够快的呀！就是，这个女人怕是想钱想疯了，随便在网上搞了2个名词，拿蓝色颜料兑点水，就敢说是特效药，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。是啊，吴会长，这样的女人我见多了，越是心里发虚，她喊得越凶。枯血症那是世界级难题，顶级实验室才有的东西，能让她装在口袋里，可这闲逛。吴会长，你要是真信了她，就真的被她给耍了。她就是欺负你心善，拿这些高大上的名字来吓唬你，好趁机逃脱。对呀，差点让这个女骗子给骗了。治疗枯血症的特效药，那可是国家级的机密，怎么可能随随便便出现在大街上？安妮，别跟他废话了，现在就报警，把这个满嘴跑火车的骗子给送进去。慢着，这太便宜他了。苏敬山会长现在就在附近的茶楼，陪同国家科研医学院的张院长一起考察。他不是冒充自己是神医吗？他不是说自己有特效药吗？那我就把他押过去，让2位泰斗亲自治他的罪。这个主意不错，让他在医学权贵面前原形毕露，看他还怎么装。来人，把这个招摇撞骗的女人流放了。你们放开我！你们狼狈为奸，太欺负人了！闭嘴吧你，满嘴胡话，吵死了！沈书童，还好我跟你毁了婚约，我要是把你这种爱慕虚荣、满嘴谎话的女人娶进我们周家，我们周家的祖坟都要冒黑烟了。吴会长，那这人我就交给你处理了。周总放心，到了张院长和苏会长面前，就算不死也得让他脱层皮。对于这种破坏行业风气的害群之马，必须杀一儆百。那就好。对了，吴会长，关于协会对周氏投资的项目，周总，刚刚那2亿支票你先收好，这只是第一期。鉴于您的项目急需启动，回去之后我就动用我的特批权，再给你追加5个亿的投资，今晚之前一定到账。吴会长做事果然雷厉风行，这份恩情周某记下了。明天就是神医的颁奖仪式，到时候场面盛大，这事如果办得好，还请吴会长在神医面前多替我美言几句。那是自然，周总对中医事业如此慷慨，明天宴会上神医肯定会对你另眼相看，这件事情包在我身上。听见了吗？这就是上流社会的格局。明天啊，周总就会得到神医的救治，届时再和协会深度合作，周氏将会成为商界的神话。像你这种底层爬虫，连给周总踢鞋都不配。就是，我劝你啊，还是趁早死了这条心吧，别整天做着飞上枝头变凤凰的梦。你跟我们周总，那就是云泥之别。行了行了，跟这种人就不要浪费口舌。吴会长，您一定要让上面的领导严惩这个骗子。朱景勋，明天的颁奖仪式宴会定让你终身难忘。等一下，小吴啊，事情搞定了没有？怎么拖了这么久？苏会长，您交代的那几位珍稀药材我已经安排好了。另外，刚刚在商场这边抓了个现行，有个女骗子，她竟然敢冒充沈神医。什么？冒充神医？是啊，简直胆大妄为。这女人毁了周总的西装，想讹钱，被拆穿之后，她非但不认错，还拿着个破瓶子，说这是国家最新研制的枯血症特效药样品，还嚷嚷着自己就是沈神医，简直荒唐！小吴，张院长就在我旁边，他老人家非常生气。枯血症特效药样品那是国家最高机密，岂容这种小小之徒拿来招摇撞骗？现在什么风气，怎么成了这样？必须要严惩，带过来，亲自审问，看看谁给了他这么大胆子。是。
张院长教训的是，人已经被我扣下了，我这就把他押过去，听听二位发落。还在斗，给我老实点，这回你算是贴到铁板上去了。吴振谦，瞎了你个狗眼！我就是沈神医，你完蛋了！我呸！死到临头还在这编故事。我说的句句属实。还跟嘴硬，你不分青红皂白就得罪了周总，还敢冒充神医，到了张院长和苏会长面前，我看你怎么狡辩。好，等见着他，看看到底是你死还是我死。带走。这次不仅促成了协会和周氏集团的战略合作，最关键的是，我还巴结到了沈神医的未婚夫。明天颁奖仪式上，只要周总替我在神医面前美言几句，等到苏敬山一退休，这协会正会长的位置非我莫属，说不定还能进国家医学科研究院呢。吴振谦，你是非不分，助纣为虐，别说正会长了，就连你现在这个副会长的位置，我看也要做到头了。闭嘴！死到临头了还敢嘴硬，你真是吃了雄心豹子胆，竟然敢冒充沈神医！你还是好好想想，下半辈子在牢里怎么度过吧。开车。张院长、苏会长，劳烦两位久等了。敢冒充沈神医的那个人呢？在车里呢，被我捆得结结实实的。小吴啊，你这次不仅反应快，而且觉悟很高。沈神医可是国家的宝贝，为攻破枯血症立下过功劳。胆敢侮辱他、冒充他的人，我们绝不能放过。张院长说的太对了，这女的她不仅冒充神医，而且行为恶劣，被我们抓住之后，竟然死不悔改，还扬言说要让您撤了我的职。张院长，这不是在打您的脸吗？这种人简直无法无天，必须严惩，让他下来。把那个女的给我拖下来！把那个女的给我拖下来！张院长、苏会长，就是这个女的，她不仅砸了周总的车，还冒充神医，希望二位一定要狠狠地严惩她，杀一儆百。这脸是你打的？是，这女的嘴太硬了，我就小小的惩罚了她，教训了一下。张院长，你为什么打我呀？你知道她是谁吗？啊，她不就是个女骗子吗？瞎了你的狗眼！站在你面前的就是沈神医。书童，你受委屈了，我们来晚了。他竟然就是沈神医，还不快跪下道歉！张院长、苏会长，我真的不知道他是沈神医啊，这是误会啊！误会！我现在打了你，你也说是误会行不行？我现在正式通知你，你已经被中医协会开除了，并且行业内永久封杀。就算您是医学科研究院的院长，你也无权直接开除我这个协会的副会长，这是两个系统。他是没有，但是我有。我现在就以中医协会会长的名义，立刻解除你的一切职务。而且你身为公职人员，滥用私刑，殴打国家元勋，破坏国家绝密科研样品，这一条罪名足以让你牢底坐穿20年起步。张院长、苏会长，我错了，我真的不知道他就是沈神医啊，这就是误会啊！沈神医，您饶了我吧，您大人有大量，把我当个屁放了吧，饶了我这一次。这个时候知道求饶了，晚了，今天谁也救不了你。张院长、苏会长，你们饶了我吧！我真的不知道他就是沈神医啊！你们饶了我吧！张院长、苏会长。书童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我正让苏会长安排人到云境天街商场停车场给你解决问题呢。一言难尽，我在商场遇见了周氏集团的周景勋，他不仅羞辱我，还把治疗枯血症的样品毁了。什么？样品给毁了？是，幸好我们已经研制成功了，要不然我们这些年的努力全都功亏一篑。这个周景勋简直是胆大包天！我现在就安排人去收拾他，不仅要让他破产，还要追究他破坏国家机密的刑事责任。院长，这周景勋呐，之前向我们协会申请了一笔专项投资款，说是用于建设中医博物馆。
我现在立即叫停，让他把2个亿投资款吐出来。会长，不用。书童，他都这么对你了，你还……明天是我的颁奖仪式，他这么想见神医，明天一定会去。到时候我会当着全江城名流的面，亲自揭开他的假面具，让他从云端跌落谷底。喂，妈。彤彤啊，你今天那个娃娃亲对象怎么样啊？见到人了吗？妈，把娃娃亲退了吧。啊？为什么呀？不是说条件挺好的吗？电话里说不清，我现在就回去，等回来跟你细说。2位会长，我回去跟我妈说一下，明天我们宴会见。景勋，给神医母亲准备的见面礼已经安排好了，全部是按照你的吩咐，按最高规格准备的养生补品，长白山蛙的野山参，还有顶级冬虫夏草，陈年新会陈皮，还有极品的藏红花。钱不是问题，只要能让老太太高兴，花2000万也值。听说啊，神医的母亲最注重养生了，这些肯定能送到她心里去。但愿吧。医生说我的病情恶化得很快，如果不能及时得到神医的救治，恐怕也就这几个月的时间了。景勋，你吉人自有天相，肯定没事的。如果让公司的股东们知道我快死了，周氏集团明天就会崩盘。神医现在是我唯一的救命稻草，如果他能把我治好，就算把周氏集团分给他一半，我也愿意。景勋，那你见过这个神医吗？他太神秘了，身份特殊，受国家保护，除了几个顶尖的大佬，没有人见过他的真容。但明天是他的颁奖典礼，他一定会出现。现在的关键就是搞定神医的母亲，只要让老太太高兴了，神医答应救治，我的命就算是保住。景勋，等你的病好了，你还是江城的商业帝王。安妮，这段时间你做得不错，如果我能活下来，你要什么我都给你。景勋，人家之所以全心全意的帮你，不就是为了你能长命百岁，多陪陪人家吗？放心吧，我不会亏待你的。好了，准备去见神医的母亲吧。刘姐，刘姐，你在家吗？婷婷啊，沈大妈呀，我妈去棋牌室打麻将了，还没有回呢。是这样，我女儿彤彤今天回来了，我出去买点菜，就是她没带钥匙，我想着能不能麻烦你帮着照看一下门呢？行行，你去吧。阿姨，你顺便帮我带瓶饮料吧，我帮你看着。哎呀，没问题啊，那我先走了哈。长得好看了不起啊，还不是住在这种破小区里。听说是去当什么医生了，也没见往家里带多少钱回来，装什么清高？哎，真是气死我了！哎，今天手气啊，真是背。刚才那会要是截住了，我能赢800，都怪对门老王那个死老头子。哎，妈，下次你在家看门，让我去来2局，你这几百的输也没意思。你这怎么在沈家呀？沈大妈让我看门的，快来吃点水果，当自己家一样。哎呀，哎，这沈书童在外面混了这么多年，家里会不会藏着什么值钱的东西啊？哎，婷婷，咱虽然打点小牌，但咱们不能偷东西啊！撒开！哎呦！请问这是沈神医家吗？
这位一定是伯母吧？伯母您好，冒昧登门拜访了。对了，这些是我准备的一点小心意，专门给您的。快请进啊！彤彤回来了，妈。这个娃娃亲为什么要退呀？妈，那个周景寻我见过了，人品极差。妈知道你心气高，那不是当年你爷爷救了周老爷子的命吗？才定下了娃娃亲，把婚退了也好。我呀，就是想让你找个踏实人过日子。找不找的不重要，随缘吧。往哪儿随呀？你看看你，天天在医院里忙得昏天黑地的，也没见你攒下几个钱，连个打扮的时间都没有，哪有男人愿意多看你一眼？不看正好，这样我就可以陪您一辈子，给您养老了。净说瞎话，不嫁人哪能行啊？行了，那婷婷啊还在楼上帮咱看着门呢，我给她带的饮料，你先给她送上楼去，我去前面中药房一趟啊。行，遵命。妈，别愣着了，赶紧去给贵客上茶。好。请问，您是沈神医的？我是她妹妹。这次贸然来访，除了看望伯母之外，还有一件关乎我性命的大事，想请你们帮忙。别客气了，有什么话直说。实不相瞒，我重病在身，医生说我时日不多了，我想请沈神医救我一命。没问题，包在我身上。我那个姐姐最听我的。请问您怎么称呼？我是周氏集团的周景寻。周氏集团就是那个垄断了江城半个商圈的周氏集团。你是那个首富周景寻？哎呦我的妈呀，真的是财神爷下凡了！我就说嘛，这一身气度哪是普通人呀？哎呀，虚名而已，在神医面前众生平等。周总，你就把心放肚子里，我姐最听我的，这事儿没问题。喝水。婷婷，这可不能乱答应，人家可是来求救命的，万一我们治不好，那咱家可是赔不上人家的命啊！你还是把这个东西还给人家吧。妈，你老糊涂了吧？退什么退？你治病欠的10几万块钱不想还了？这里随便拿出一根草，都够你打一辈子麻将了。这可是周氏集团的老总行走的提款机呀！哎呀，那可是，要想发财就听我的，赶紧出去给我把风，别再这一手一脚，坏我好事。周总，实在对不住，我妈这个人胆子小，没见过世面，怕给您办砸了。老人家呀，谨慎也是应该的。妈，你不是说要出去帮我买东西的吗？赶紧去吧，这有我招待周总就行。对，我这就去，我就去买东西。刘小姐，令堂的担忧不无道理，但是我周某说话算数，只要神医肯救我一命，我在云顶蓝山有一套闲置的别墅，可以立即过户到刘小姐名下。云顶蓝山的别墅给我，而且这套别墅只是定金。周总，您放10000个心吧，这事要是办不成，我刘腾的名字倒着写。发了，彻底发了。但这瘟神必须马上送走，沈书腾那个死脑筋马上就回来了。刘婶儿，您这是急急忙忙去哪儿？那个周总，心诚则灵，但沈一他脾气古怪，最讨厌生人，他马上就要回来了。要是看到您在这儿，反而可能会反悔。说的有道理，谢谢妹妹提醒了。那我们就不多打扰了，在下的事就全都拜托你了。安妮，别乱动神医东西。我们走了。我正好也出去，我送送二位。那就麻烦了。是彤彤啊，回来啦！
哦，这是我妈给婷婷带的饮料。哎，谢谢。多少钱啊？婶子回头拿钱给你。刘婶儿，一瓶饮料而已，您对我客气什么呀？别给钱了。这怎么好意思呀？彤彤啊，你先别急着回去，那个水果店还在打折，你要不要去看看？我不买水果啊。刘婶儿，您这是怎么了？奇奇怪怪的。你二位慢走。沈书童，沈书童，做人要有底线。你为了纠缠我，还真是无所不用其极啊！竟然一路跟踪到这儿，还想跟伯母套近乎。跟踪你，套近乎，还是空着手来的，真是不要脸。沈书童，我还真是低估了你脸皮的厚度啊！你把我堵到这儿，你以为这样死缠烂打，我周家的大门就会为你重新打开吗？周总，怎么回事啊？这是你认识他？认识，我当然认识了。这就是那个赖着婚约不肯退，被我扫地出门的前未婚妻。哎，书童姐，你也真是的，人家周总都不要你了，你还跑这儿来现什么眼啊？哎呀，周总，您别动气，他这就是受刺激了，脑子不太好使，别跟这种市井小民一般见识啊！看在刘小姐的面子上，我可以不叫报案。刘婷，你知不知道你在跟谁说话？他这种……闭嘴！沈书童，周总是我们家的贵客，是我姐的大客户。大客户？那你最好劝劝你姐，这种人病入膏肓也是活该。你离他远一点，省得沾染了晦气。沈书童，你这个在大街上为了几块钱都斤斤计较的乞丐，也敢诅咒我？你跟神医住在同一个单元，呼吸着同样的空气，这就是对神医最大的侮辱。我就是。行了行了，周总，您是什么身份？跟他这种疯婆娘别废话了，咱们正事要紧，正事要紧。伯母，不好意思，让您见笑了。那我们就先告辞了，请您一定要在神医面前多替我美言几句，周某的性命就全仰仗您了。哼，听见了吗，小贱人？景勋已经拿下了神医的母亲和妹妹，只要神医肯出手，周总的病就能痊愈，到时候周家只会更上一层楼，而你只会烂在这个破小区里。别做什么飞上枝头变凤凰的梦了，你呀，连给神医提鞋都不配。周总，安妮小姐，不送送二位。刘小姐，这是我的私人电话，24小时为你开机。只要神医松口答应就职，那栋云顶蓝山的别墅钥匙，我立马派人给你送。好，好，周总，你就等着我的好消息吧，包在我身上。好，那就静候佳音了。发财了，这回真的发财了。哎呦喂，这成色，这压手的感觉，这姓周的出手就是阔绰呀。这个挂件少说也得10几万吧。婷婷，快给我！你个死丫头，快把项链还给人家，欠的钱我们还就是了，咱可不能干这种事儿啊！得了吧，你打麻将就没赢过。再说了，周景徐送了那么一屋子宝贝，我就拿这么个小玩意儿怎么了？就当是他给咱们娘俩陪他演戏的出场费了。哼，这肯定能给我带来好运。我去玩一把。安妮，这次你可立了大功了。只要神医肯出手相助，不仅能治好我的病，还能吞并整个江城的医疗产业。那是周总您魅力大，连神医的家属都被您折服了。哎呦！哪里来的
不长眼的老太婆，没看见周总在这儿吗？还是说你是想来碰瓷的？这是我好不容易才配齐的药啊！姑娘，刚刚明明是你转身撞到我哎！我们撞你？可笑！我们什么身份会撞你一个捡破烂的？明明是你自己往我们身上撞的。景巡，您看，您这几10万的高定西裤都被这个破烂草根给弄脏了。真晦气！这不是破烂，你们撞洒了我的药，不仅不赔礼道歉，还要倒打一耙呀！哎呦，还演上了！现在人证物证都在，一地的破烂就是证据，你还想抵赖？哎，你可别讹我，明明是你这老太太自己不长眼撞上来的，我还没找你赔钱，你在这叫唤什么？这就是你们撞的呀！你们怎么睁着眼说瞎话嘞？够了！一把年纪了，为老不尊。你弄脏我衣服，难道还要狡辩不成？我没有啊！我告诉你，都是因为像你这种变老了的坏人，这个社会的风气才会这么的不好。都是你们这些老人的问题。行了，别装了。刚才又没人推你，你故意往我们身上撞，不就是想讹钱吗？小伙子，你怎么能这么说话呀？刚刚明明是你俩转。省省吧，你的演技真的太拙劣了。行了行了，我给你2个选择，要么你赔我衣服的干洗费和精神损失费，要么我给我的律师打电话，请你去执法队喝茶。去执法队？别，千万别去执法队呀！我女儿的工作很重要，我可不能留案底。不想去执法队，那就赔钱啊！赔多少啊？我们周总的时间可是按秒计算的，再加上这高定面料的污损，你也别说我们欺负你。拿50万出来吧，这事也就算了。50万？这什么衣服能值这么多钱呢？没钱还敢出来碰瓷？赶紧叫你家人送钱来，别在这装可怜，你这样的人我们见多了。你们，我给我闺女打电话。切！喂，妈。喂，彤彤，妈在楼底下遇到了事儿，他们非说我撞了她，让我拿50万块钱。什么？妈，你没事吧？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小骗子。妈，没事没事，发生什么了？就是妈从中药房拿药材过来，路过这儿就看见他们在光天化日之下那啥，然后他们撞到了我，非说我撞了他们，要让我拿50万块西装钱。周景徐，你还要不要脸？欺负一个老人，你很有成就感是吗？彤彤，你认识他？认识，怎么会不认识？这位就是那个眼高于顶，还没过门就着急退婚的周大少爷。小伙子，原来是你呀！我是书童的妈妈。当初啊，你爷爷和我们家老头子定下了婚事，这都是误会，咱们都是亲家。闭嘴！少跟我攀关系！我真不知道我们家老爷子是不是老糊涂了，给我定了一桩这么上不得台面的婚事。我告诉你，除非太阳从西边出来，否则我周景寻这辈子我不可能看你女儿一眼。周景寻，我们沈家是没钱，但是这做人讲究的是清白和骨气。你看不起我们家也就算了，可你凭什么这么糟践我的女儿啊？现在我也是看清楚了，根本是你配不上我们家彤彤。我说老太婆，您还是拿面镜子照照吧。
你俩这两副穷酸模样，还有你刚才撒泼的样子，满嘴谎话，贪得无厌。果然啊，有其母必有其女啊。这骨子里带来的低贱的基因，还真是改不掉啊。原来沈书童死缠烂打的泼妇样，根儿在这儿啊！哼，你可以侮辱我，但是我不允许你这样诋毁我的女儿。彤彤她是什么样的孩子，我比谁都清楚。景寻说错了吗？你们这种底层人啊，为了钱什么事都干得出来。看你女儿生的还是挺标致的，该不会干的是那种不干不净的生意，专门去勾搭有钱人吧？我看呀，这路边的野鸡都比她干净。你给我闭嘴！你给我闭嘴！不许你这样侮辱我女儿！你这个老太婆，你活腻了是吧？我跟你没完！你有钱了不起啊？我不怕你，大不了我把我这条老命赔给你。周景轩，有什么招你尽管使出来，但我保证，最后跪下来求饶的人，一定是你。求饶？我周景寻的人生字典里就没有求饶两个字。等神医治好了我的病，我依然是江城的生界传奇，到时候捏死你们两个像蚂蚁一样简单。到时候别来向我求饶施舍。是吗？那你最好祈祷那位神医真的愿意救治像你这种人渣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，也敢妄议神医？就是你啊！周总息怒，千万别再吵了。其实书童他……哎呀，伯母，您呀心肠太软了。像这种没有素质的母女，哎呀，不值得你替他们说话。不是，这我是想……好了，伯母，我知道了。伯母，实在是不好意思啊，让这种市井闹剧污了您的眼。这两个泼妇就像路边的野狗一样，我要是跟他们一般见识，反倒拉低了自己的档次。是啊，伯母，咱们景寻啊，时间宝贵，就不要在这种垃圾堆旁边浪费时间了，免得沾了一身晦气。是，还是周总大度。沈书童，今天我看在伯母的面子上，不跟你计较，但这笔账我记下了。等明天颁奖仪式一结束，神医治好了我的病，我腾出手来就让你知道，得罪了周氏是什么下场。好啊，我倒是也想看看，究竟谁跟谁算账。希望周总到时候还能这么高傲的说话。你这个小贱人，嘴还挺硬。好了，多说无益，我们走。哎呀，书童呀，刚才吓死我了！那个男的凶神恶煞的，还好他走了。我看他对你误解有点深呐。是不是误会？明天就知道了。妈，你们在这站着干啥呢？大老远就看见你了。雅丽，你回来了。雅丽姐，你明天有空吗？有空啊，怎么了？明天在酒店有一场大型活动，我正好有名额，带你们去吃好吃的。大型活动？对，全都是高档美食，记得穿隆重一点。行啊，没问题。我刚买了一条新裙子，正愁没地儿穿呢。走吧，妈。书童啊，刚才那个事儿，实在是对不住啊。您说对不起干嘛？该道歉的是他们。这是哪儿来的？咱们家怎么会有这些东西啊？周景寻送的。那个臭小子，刚才在楼下，你看他是怎么对待咱们的？本来是送给咱们家的，可是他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。谁稀罕他的臭钱呢？扔了，全部都扔了。咱们家虽然穷，但还是有骨气的。哎妈，不急。还不急呀？他都骑到咱脖子上拉屎了都。扔了岂不是太便宜他了？他也看不见。既然他这么想撇清关系，明天
我就当着全江城名流的面，亲手把这些垃圾砸回他脸上。怎么了这是？去见个亲家母，倒惹了一肚子气回来。妈别提了，这爷爷给我定的是什么亲事啊？那一家人就是没见过世面的吸血鬼。那个沈梳头哪有一点大家闺秀的样子啊？那就是个市井泼妇。他不但碰瓷，他还叫他那个疯妈拿脏东西来砸我。这种女人想进我们周家的门，哼，下辈子吧。不至于吧？当初不是说那姑娘性格很好吗？全是装的，他们就是一群想攀高枝想疯了的底层烂人。妈，你就别管了啊！等明天颁奖典礼，我过了神医这关，我就去把这门亲事彻底给退了，省得看着恶心。罗院长，周总，请进，请进。罗院长客气了，我想请问一下，那位传说中的神医到了吗？还没有，神医只说他今天会来参加峰会，我也是只闻其名未见其人呢。领导都要晚一点才到，估计神医也会晚一点才能到啊。雅丽姐啊，待会儿进去以后，只要有人喊沈神医，你就回应人家，不管谁跟你打招呼，你都别否认，只管点头微笑就行。啊？为什么？因为在这种高端场合，别人自然都高看你一眼，也能给刘婶儿长脸，不是吗？啊，懂了，放心吧。这是九转紫苏的味道，肯定是神医来了。不对啊，今天可是颁奖仪式，神医怎么可能穿得跟个要饭的一样？哎呀，盼星星盼月亮，可把您盼来了。久等了。哪里，神医这气度果然不凡呐！刚才差点我眼拙认错人了，还好我反应快。请问周景寻周总到了吗？啊，来了。那我们先进去吧。神医，贵宾厅早就给二位准备好了，您可以先去坐着休息一下。可是沈阿姨他们还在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他们是您的助理吧？就让他们自己先逛逛，您先休息休息，免得那些不长眼的人冲撞了您。好。沈神医，我是小李啊。张院长特意嘱咐了，今天的授权仪式啊，全网直播，特意为您准备了一套礼服，请随我去贵宾室更换。有劳了，妈，您先自己逛一逛，我随后就来。周总，恭喜恭喜啊！听说医药协会那笔2个亿的专项扶持资金已经到周氏账上了。消息倒是传得挺快，这可是官方盖章的认可。看来周氏集团拿下医药协会的独家合作权已经是板上钉钉的事了。那是当然，放眼整个江城，除了咱们周总，还有谁有资格接得住神医的盘？那是，以后咱们江城的医药界可全得仰仗周总的鼻息了。大家还不知道吧？这些呀，还是神医的团队主动抛来的橄榄枝呢。天哪，连神医都这么看重周总，周氏这是要一飞冲天呐！哎，互利互赢罢了，只要能推动中医的发展，这些啊都不算什么。把东西拿上来吧。各位，这可是咱们周总特意为了迎接神医准备的一些薄礼。哟，周总的薄礼那肯定不一般，快让我们开开眼。
这个是帝王绿翡翠手镯，光润剔透，目前价值1000万。这一株是顶级野山参，100年难得一遇的珍品，滋补效果堪比灵丹。哇，这么高级！最后这套药集是失传已久的医学宝典，价值连城。这就是传说中的一掷千金呐！周总对神医可真是诚意满满。像神医这种级别的人物，这点东西也只不过能勉强入眼。相较神医即将带给我们周氏的无尽财富相比，这几千万，洒洒水罢了。这几千万，洒洒水罢了。周总大气啊，这魄力恐怕是我们学不来，以后全靠周总提携。这里太闷了，全是些只会拍马屁的苍蝇，去那边清静点的地方透透气。是啊，吵死了。走。啊？景勋，你看那边那个老太婆是不是有点眼熟啊？这不是昨天碰瓷的那个老不死的吗？他怎么进来的？老太婆，你来干什么？你们真是阴魂不散呐！啊，难道你是知道我今天要在这儿面见大人物，特地跑来找我谢罪？问你话呢，哑巴啦！问你话呢，哑巴啦！我不是来找你的，我是跟着我女儿一块来的。你女儿？就是沈书童那个满嘴谎话的骗子。你们也不撒泼尿照照镜子，这种高端地方是你们这种底层垃圾能来的吗？保安呢？怎么什么阿猫阿狗都放进来？趁我现在心情好，你们赶紧给我滚出去，不然我一会儿叫保安把你们扔出去，那就难看了。我不走，我在这等彤彤。哎，别给脸不要脸！我看谁敢动他！沈书童，果然是你！我就知道，只要我不松口，你就会像个狗皮膏药一样粘上来。周景勋，你要是有被害妄想症，就赶紧去治病，少在这发疯。你都被我退婚了，还追到颁奖仪式上来，不就是想赖上我吗？我告诉你，今天是我最重要的日子，你要是敢坏我的好事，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这女的谁呀？敢跟周总叫板？各位，她就是家里非要塞给我的娃娃亲，爱慕虚荣，被我拒绝了还不死心，还追到这儿来闹事。原来是个捞女啊，真不要脸！穿的倒是人模狗样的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是哪家千金呢。其实啊，只是个蹭吃蹭喝的穷光蛋。这寒酸模样真的是。沈书童，这可是国家认证的神医颁奖现场，不是你这种泼妇撒野的地方。识相的，赶紧自己滚吧，别逼我动手。你们闭嘴！我不许你们这样侮辱我的女儿。我家彤彤比你们这些人加起来都优秀。笑死人了！我们这里随便一瓶酒都比你命贵，他怎么就比我优秀啊？老太婆，你也不怕风大闪了舌头？你女儿要是真有本事的话，等会儿在台上接受国家嘉奖的神医就该是她了。可惜呀，人家神医是天上的云，而你女儿就是地上的泥。你是个什么货色，也敢跟神医相提并论？
简直是对神医最大的侮辱。就是，也不看看什么身份，也配跟神医比？赶紧赶出去吧，别影响神医的心情。行了行了，跟这种人废什么话呀？沈书头，赶紧带着你这个穷酸的妈滚出去吧，别逼我叫保安。你们不许这么说！你们这些人，为了巴结有钱人，连黑白是非都不分了吗？我女儿就凭本事吃饭，行得正，坐得端。妈，不用跟他们这种人浪费口舌。至于你，赵凯，你不过就是一个靠女人养的小白脸。除了像一条哈巴狗一样跟在周景寻的身后，你还会干什么？你有什么资格对我指手画脚？你这女人说什么？彤彤，这一巴掌是教训你的。今天是神医的大喜日子，你一个不知死活的东西也敢来触霉头？这一巴掌是教你做人。你们能来这儿，我怎么就不能来？这地方写了你们的名字吗？沈书童，你简直不可理喻，你也配和我们相提并论？真是一点素质都没有，这种场合也敢动手打人。你们只看见了我打他，怎么不想想他做了什么？只听他们的一面之词，你们的脑子都是摆设吗？各位老总的眼睛可都是雪亮的，谁是谁非还分不清吗？就是，周总可是咱们江城的商业楷模，人品那是公认的。如果周总有问题，医药协会怎么可能把独家合作权给他？我看这女人心肠歹毒，想家侯妹想疯了吧？见不得周总好。也不拿镜子照照自己，癞蛤蟆想吃天鹅肉。周总，咱别理这种疯女人。您刚才说带大家一起赚钱的项目，可千万得记着我们呀。医药协会的项目，哪怕让我们跟着喝口汤也行啊。各位，在座的各位都是我的朋友。等今天正式合约落定之后，我会带着大家一起赚钱。我周某绝不吃独食。多谢周总，周总仗义。别做梦，这次的项目谁都参加不了。沈书头，你脑子坏了吧？还真把自己当神医，能替神医做主了。各位，不要相信他说的话，这个女人都快成惯犯了。昨天在停车场毁了我的高定西装，为了逃避赔偿，拿了一管破燃料水，说是什么哭血症的特效药，还敢冒充神医。哼！对，当时要不是吴会长在场，当场拆穿了他的谎言，我们差点就被他给忽悠了。什么？为了讹钱竟敢冒充神医？这也太不要脸了吧！这种人简直是道德败坏，怎么还有脸站在这儿呢？世风日下，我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无耻的女人。不是的，你们胡说，我女儿没有撒谎。啊！哎，景虚，咱妈来了。咱妈来了。丽华，丽华，你可算来了，你快管管你家景寻吧。当着这么多人的面儿，他快把我们家彤彤啊骂的那是一文都不值啊！咱们两家可是定过娃娃亲的呀。当初要不是我们家老头子拼了命的救了你们家老爷子，哪有你们周家的今天呢？哎呦，这陈芝麻烂谷子的事，你要念叨多少年啊？那点恩情，我们周家早就拿钱还清了。你女儿干了什么下作的事情，你心里没数吗？故意毁坏我儿子的西装，还敢诅咒我儿子被戴了绿帽子，这就是上梁不正下梁歪。我看他呀，是想钱想疯了吧？这种品行不端的女人，想要嫁进我们周家，简直就是白日做梦。丽华，
你怎么能这么说话呢？这污蔑我们家也就算了，胆敢冒充沈神医，咋的？就凭你们家姓沈啊？彤彤真的不是这样的人，这里面有误会呀。误会？他是什么样的人我最清楚。我周景寻今天把话放这儿，就算在大街上找个捡垃圾的女人结婚，我也绝对不会多看她一眼。就是，亏你当初还3天2头的往我家跑，把你女儿夸得跟花似的，说什么温柔贤惠，结果呢，就是个没人要的村姑泼妇。我看你呀，就是在搞推销诈骗。今天大家都在这儿，我正式宣布，当年所谓的娃娃亲彻底作废。我们周家和你们沈家从此以后没有任何关系。王丽华，我真没有想到你是这种人，咱们俩几十年的交情，你竟然这么肤浅，这么忘恩负义。我肤浅？我看是你不要脸才对吧？大家评评理呀，这婚都退了，还带着女儿冲到这种高端场合来闹事，这是为什么呀？还不是看我们周家现在发达了，想拿着当年那点恩情道德绑架，逼景寻回转心意。我告诉你，门儿都没有，连窗户缝都给你堵死了。你胡说八道，我们家女儿哪里配不上你们家了呀？配我周家，简直可笑！我手握2个亿的医药协会的专项投资，背靠神医这座大山，等我得到了神医的帮助，我依然是江城商界的王。你女儿是什么东西啊？一个连工作都找不到的江湖骗子！沈书童，我告诉你，你连我的一根脚趾头都比不上，识相的话，赶紧给我滚，少在这丢人现眼了。希望你一会儿还能笑得出来。景寻，仪式快开始了，我估计啊，神医也快到了。安妮，叫保安，把这2个人轰出去，免得2个垃圾挡了贵人的道，晦气。保安都死哪儿去了？眼睛瞎了吗？赶紧把这2个人给我赶出去，别弄脏了地方。我看谁敢动我，你们还没资格。哟，好大的口气啊！你不过只是乡村的一个赤脚医生，还真以为自己是万人敬仰的小神医了。哎，弟弟，你说他是不是疯了？绝对是脑子有病。罗院长，您在哪儿呢？神医到了吗？到了，我将神医安排在特别贵宾室休息。太好了。神医长什么样子啊？或者是有没有什么比较明显的特征？神医低调且贵气，穿了一身红色的礼服，气质那叫一个绝呀！有什么问题吗？罗院长，我先挂了，我看到神医了。神医你好，我是周氏集团的周景寻，早就听闻神医的大名，今日一见，果然是气度不凡，凤仪万千呐。我听见了吗，剑神？真正的神医来了，你的死期到了，还敢冒充神医，你就等着牢底坐穿吧。我看牢底坐穿的人是你吧？哟，还敢顶嘴？我看你是欠收拾！不许打我女儿！你们还有没有王法了呀？王法？你个老不死的，给我滚开！老太婆，拿开你的脏手！你个老东西，还敢拦我？在江城，景寻就是王法，就是天。你还敢瞪我？信不信我现在就能弄死你？只要景寻一句话，你们全家马上就活不下去。这就对了嘛，像你们这种阴沟里的老鼠，就该好好的趴在地上当狗。
奸夫淫妇，你看我敢不敢？你这个贱人，我要撕了你！别碰我女儿！你个老太婆，给我滚开！妈，怎么样？我的礼物，老不死的，你干了什么？这是我给神医准备的见面礼。景轩，他就是故意的，他见不得你好，想破坏你和神医的合作，简直是蛇蝎心肠。好啊，你们母女俩是诚心跟我们周家结仇是吧？啊！真是太无耻了，自己攀不上高枝，就想把树给砍了。这种人心里太阴暗了。就是，得罪了周总，以后还想在江城混，我看直接报执法队吧，让他们牢底坐穿。周景轩，你眼睛瞎了是吗？明明是你的女人要打我，我妈上前阻拦，她推了我妈才撞到桌子的。我只看结果，我看到的是你妈跟个泼妇一样，毁了我给神医的心意。我不是故意的，多少钱我赔给你就是了。赔？你拿什么赔呀？你是卖血还是卖肾呢？这个帝王绿翡翠手镯价值1000万，那几本是医术孤本，有市无价，价值连城，再加上精神损失费和误工费，把你这条老命打进去也不够个零头。周总，跟这种无赖废什么话？报执法队太便宜他们了。我看这女的就是个无证行医的骗子，直接举报她非法行医。对，让她身败名裂，在江城寸步难行，这就是得罪周总的下场。听见了没有？赶紧跪下磕头求饶，说不定景巡呀还能给你们一条活路。不用等到明天，今天我就让你们横着出去。是我，这都是我老婆子一个人干的，跟我闺女一点关系都没有啊！大老板，姑娘，千错万错，都是我一个人的错，是我老眼昏花，是我腿脚不利索，没站稳，才撞翻了桌子。你们要打要骂，都冲我一个人来，可千万别难为我闺女，她什么都不知道。妈，你在说什么？你没有错。彤彤，你别说话了，三妈求你了，咱们只不过是平头老百姓，凭什么跟人家大老板斗啊？妈这把老骨头，烂命一条，受点委屈没啥，可是你还要在江城过日子啊！刚才那个硬气劲儿呢，现在知道怕了，晚了。你们以为这是钱的问题吗？这几千万对于周总来说只是小事，但这一桌子东西是对神医的敬重，是诚意。一而再再而三的跟我周家作对，现在还毁了我给神医的心意，这不仅是打我的脸，更是对神医的亵渎。今天我要是不让你们出点血，这宴会厅的大门你别想走出去蹦。妈，别怕，有我在，他们不敢动你。周景轩，我最后一次警告你，让你的女人立刻马上给我妈道歉，并且赔偿全部的医药费和精神损失费，否则这接下来会有什么后果，怕你整个周家都赔不起。啊，道歉？哎，景轩，你听听，这女人脑子怕不是给门夹了吧？明明是这老不死的东西自己不长眼往桌子上撞，破坏了景巡几千万的心血，现在还敢反咬一口，污蔑是我推的人。你们这种底层的垃圾，碰瓷的手法也太拙劣了吧！这一巴掌是替景巡打的，让你这个老东西长长记性。你简直无法无天！无法无天？
在这个江城，除了那位至高无上的神医能让我安妮低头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好，你们要见神医，站在你们面前的，就是你们要找的神医。你又说你是神医，沈梳头，你也太不要脸了吧！这种弥天大谎你一撒再撒呀！睁开你的狗眼看看，本尊就在这儿，你还敢冒名顶替？我看你是不想活了吧？其实，神医，你不用替他求情。神医，你不用替他求情。我知道您摘新人后，您的母亲跟他一家是邻居，可能在平日里他在你面前装可怜，博取您的同情。但是，他们就是社会的蛀虫，绝对不能姑息养奸，必须狠狠惩治。来人，给我打！出了事我负责。谁敢？休想动我妈一根汗毛！有什么不敢的？今天把你们俩这个贱骨头打死在这儿，也没人敢替你们收拾。给我狠狠的打！你们住手！周继轩，赶紧让他们住手！想替这个老太婆求饶是吧？行啊，只要你现在立刻跪下来给我磕3个响头，把这地板磕穿了，我就大发慈悲，让保安放过这个老太婆。你们太过分了，真的不要再打了！哎呀，神医，您就是太善良了，根本不值得同情这个老太婆。光凭她女儿冒充您这一点，就足够把他们送进监狱里，牢底坐穿了。动手！住手！别打我妈！这不是我前2天好不容易托人才找到的千年野山参，我明明派人送去神医家里去了，怎么会在你这儿？啊！天哪，这可是有价无市的宝贝！我知道了，肯定是这个贱人，他知道神医家里有好东西，趁着去邻居家串门的机会，进门偷走了它，简直是胆大包天。沈梳头，你碰瓷讹钱也就算了，现在还会当贼了是吧？神医的药材你也敢偷，你简直丧尽天良！偷？周继轩，你脑子里装的都是浆糊。这野山参分明就是你让人放到我家里去的，我不稀罕你的臭钱跟东西，所以我今天特意带来还给你。哼，还给我？编故事编得像样点啊！这个药材是我送给神医母亲的，怎么会出现在你的狗窝里？你当我是3岁小孩，还是真当自己是神医呀？我就算是毁了它，当垃圾扔了，也不会让你这个做贼的脏到我的东西。哎呀，神医，您看呀，家里进了贼都不知道，这么珍贵的药材都被人给偷了，这母女俩简直是胆大包天。这其实他当然不知道，因为这就是从我家里拿出来的。谁信啊？看这个人还敢死鸭子嘴硬，真正的神医就站在这儿，还满口胡言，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。太无耻了，偷人药材还敢这么光明正大？我看这种人就应该严惩，就是绝对不能轻饶，建议直接搜身，说不定身上还有别的不干净的东西。周总，这种人不给他点颜色看看，他是不会长记性的。我看就直接报执法队吧。对，偷东西加损坏财物，足够把他们送进去。行了，没时间跟他们耗了。罗院长现在正在接待大人物，马上就会到。沈梳头，看在我们2家以前有点交情的份上，你跪下来认个错吧，滚出宴会厅。要不然等会儿罗院长来了，可不是想走就能走得了的了。恐怕是你想多了，兴许等罗院长来，这个跪下道歉的人是你。周总，涨停了，又涨停了。今天外面都在传咱们跟医药协会签约，刚才几个大厂疯狂采购，咱们周氏集团的股票已经连续3场停板了。我的天，这就是神医的影响力吗？这也太厉害了。周总，您这以后可是咱们江城的商业神话呀，
以后飞黄腾达了，可得带我一把呀！这算什么？开胃小菜罢了。等大人物到了场，正式签了约，周家的股票还得翻了翻的往上涨。周氏的时代，才刚刚开始。周总，照这个速度，江城第一首富已经是板上钉钉的事了。让我们提前恭贺周首富！恭喜周首富！恭喜周首富！恭喜周首富！泡沫吹得越大，碎的时候就会越小，你公司的股价马上就会跌停了，你的命，你的心跳也会跌停。沈书头，你就是见不得我好是吧？你这个贱嘴，竟然敢诅咒景徐，简直是吃了雄心豹子胆！这种人心里太阴暗了。诅咒周总就是断我们大家的财路，该打！对，打死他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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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听见没？这就是民意。今天啊，我就替神医好好教训教训你这个不知死活的东西！住手！我看今天谁敢动他？好大的胆子！我说你怎么这么嚣张呢？原来是请了个老不死的来给你撑腰啊！喂，老东西，她是你的小老婆吗？一把年纪了，还学别人包养情妇，也不怕身体遭不住？景徐，我的牙都被打松了。这个老不死的根本没把您放在眼里，他这是在太岁头上动土啊！你就是周氏现在的掌舵人周景寻。年轻人，火气这么大，小心被自己给烧死。哪儿来的老东西，在这儿倚老卖老？哼，你就是这个泼妇请来的干爹是吧？哼，我告诉你，今天就算是天王老子来了，都保不住你们。一会儿国家医学会的顶级泰斗就要到了，要是敢挡了贵人的道，我要把你这把老骨头给摘了。好大的口气呀！你不认识我？我为什么要认识一个即将进棺材的老东西啊？我的时间也是你能耽搁得了的吗？书童啊，我真替你感到不值啊！是他说和你有娃娃亲，我是看在他的面子上，把你那个卡了半年的项目资金给批下来的。真是白眼狼！哎呀，你有面子吗？你以为你是谁呀？别往自己脸上贴金了，那笔项目款是我凭实力拿下来的。你这种只会碰瓷儿的老头，恐怕连协会的大门朝哪儿开都不知道吧？苏会长，您终于来了。这里有个神棍，他非说那笔项目款是他授意您给我批的款，这不滑天下之大稽吗？你赶紧戳穿这个不知廉耻的老头！周总，关于协会那笔扶持资金，我们的审批流程非常严格。之所以能给你开绿灯，完全是冲着神医这块金字招牌。没有神医的面子，谁说话都不好使。哼，听见了吗？老不死的，苏会长只认神医，你的谎言已经被戳穿了。识相的话，赶紧滚吧，别在这丢人现眼了。哼，让人恶心。神医，我就知道是您。您在背后为我默默付出了这么多，竟然只字不提，这份义比山高比水深。我周某一定不会辜负你这份苦心的。不是，周总，你搞错了，我真的没有做过，那个钱不是我。嗨，神医，您太谦虚了。我知道您淡泊名利，不喜张扬。您放心，等我们的项目谈成之后，江城的医疗产业就是我们说了算。这梦做的可真好，可惜你的项目注定要烂尾，你的病也注定无医。你这个贱人，还敢在这泼冷水！我看你就是嫉妒我，心里都流脓了吧？安妮，不必跟这种人计较。
沈书童，你看到我事业有成，心里一定很痛苦吧？但这就是命，你越是诅咒，越显得自己可怜。苏会长，既然我们误会已经解除了，那笔特批的资金，那就继续投给我们周氏吧。我那边的生产线还等着米下锅呢。啊，这笔钱能不能给你们继续使用，我可没有权利。您是会长，您说了不算，那谁说了算呢？这得看神医的意思。神医若是点头，资金可以继续使用；神医若是摇头，钱就得给我吐出来。明白明白，神医这边肯定是没有问题的。沈神医，关于周氏集团的这笔款项，按照您的意思，是否都要回来？苏会长，你认错人了吧？您跟这个臭乞丐请示什么？沈神医在这儿呢，您拜错庙门了吧？拜错庙门？周景寻，我刚才说的话你是没听懂吗？这笔钱是看在神医的面子上才批的，而这位沈书童女士就是你要找的沈神医本人。苏会长，这玩笑开不得。我苏敬山从来不拿公事开玩笑，他就是沈神医。不可能，他神医，她就是个满嘴谎话，只会偷东西被我退了婚的乡下女人。我们之前是没有见过真神医，也不可能被这种货色给蒙骗了呀。是啊，苏会长，他肯定是骗你的。他要是神医的话，我就把这地板砖给吃了。他只是个骗子。苏会长，你可千万别被蒙蔽了，这女人是跟这个老头一伙的。这老头刚才还敢动手打人呢，他……闭嘴！无知的蠢货！你知道站在你面前的是谁吗？这位是国家医学科研院的张院长，是我们华夏中医界的泰斗。国家医学科研院，张院长。我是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们这帮有眼不识泰山的人，竟然敢把国家的功臣踩在脚下欺辱。让我正式向各位介绍一下，这位就是刚刚攻克了世界级绝症突厥症，成功研发出特效药，一举打破了西方封锁30年的特级神医沈神医。他居然就是沈神医！30年啊！特效药，神医，她只是个被我退了婚的女人，怎么可能是解除封锁的神医啊？完了，真的完了！不对，这里面肯定有误会啊！罗院长肯定知道真相，他亲自告诉我的。罗院长肯定知道。无知的蠢货，不知死活的东西！这是谁干的？光天化日之下，对国宝级神医的母亲动手，你们是觉得这江城的法治不了你们了是吗？是他，还有这位周总，一直在旁边拍手叫好。我不信这不是真的，这一定是个骗局。大领导就要来了，快回到各自位置坐好。罗院长，你终于来了，你快告诉张院长和苏院长，这个人根本就不是神医。我也不认识神医啊。罗院长，你昨天告诉我，神医是被李特助寸步不离的保护着的呀。你很确定的告诉我，李特助寸步不离保护着神医？我是说过这样的话。根据张院长的安排，李特助一直跟着神医啊。听到了吗？这就是铁证。这个女人一直都是一个人，李特助根本就没在她身边，所以她根本就不是神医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苏会长，都怪我猪油蒙了心，怪我将李特助陪同神医去商场的事情透露给他。我也是太着急知道神医的下落，我的情况你也清楚，真的拖不得啊。
院长，所有的一切都准备好了，仪式是不是要开始？你又是谁？我是张院长的助理李明。李特助，请问你昨天有陪同神医去商场挑衣服吗？罗会长，昨天我在陪同沈神医去商场的路上，接到了张院的紧急通知，所以没能陪同前往。怎么了？沈神医，对不起，昨天没能陪同您挑选衣服。没事，这件事情也不用怪你。哎呀，原来是这样，怪不得，你看这事情整的。周景寻啊，周景寻，你脑袋是浆糊做的吗？自己作死可怨不得别人。李特助先走了，所以这段时间你真的是一个人？怎么可能？这不可能啊！罗院长，你刚刚明明告诉我，神医穿的红色礼服，穿红色礼服的是这一位啊！行了，周景寻，实话告诉你，她只是我的邻家姐姐，而我就是你一直在找的神医。罗志祥啊，你看看你办的好事，作为地区负责人，正因为你的失职，才让沈神医蒙受了这等奇耻大辱。张院长，是我无能，是我该死。沈神医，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，是我没有安排好，让您受惊了，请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原谅我这一次啊。沈医，梳头，这肯定有天大的误会。我确实是不知道你的身份，就算我们之间有点小摩擦，那也是我真的不知道情况。毕竟我们还有婚约的嘛，好歹也算半个一家人，是不是？不知者无罪嘛。不知者无罪。我的药箱被你未婚妻给砸了，我的药物样品被你们踩在脚下，我的母亲被你们当众掌掴羞辱。这一桩桩一件件，你现在一句轻飘飘的误会，就想把这一切都抹平。你不是没说你是神医吗？你要是早点透露身份的话，你给我1万个胆子，我也不可能对您不敬啊。我没说过吗？我不止一次的跟你说过。可你说我是骗子，说我想讹钱，说我是阴沟里的老鼠。周景寻，我给过你无数次机会，是你自己亲手把这些给掐灭了。我不接受任何道歉。张院长，您看，得饶人处且饶人嘛，啊！既然沈神医不接受，那这事儿就没完。罗志强，你就不要在这儿演苦肉计了。当务之急是立刻控制住局面，立刻通知市局的执法队，让他们派人过来。这几个人涉嫌故意伤害、寻衅滋事以及故意伤害国家重点保护人员罪，尤其是这几个动手打人的，必须要严查严办，绝不姑息。罗院长，我们几个可是在合作，我要是进去的话，那个尾款可就拿不到了。周景寻，你少在这里血口喷人，公是公，私是私，触犯了律法，践踏了道德的底线，这是你应有的报应。别想把脏水往我身上喷，还不快去办？是，我这就去联系执法队。你们凭什么抓我啊？还不是，你充其量也就是个搞学术的嘛，凭什么调用执法队啊？我还就不信了，这天底下没个讲理的地方，你们这是非法囚禁。讲理？那我就跟你讲讲什么是理，什么是法。大都督，您来怎么没有人通知我呢？是我的疏忽。今天的颁奖典礼属于国家1级安保席，我在监控室里把你们所作所为看得一清二楚，没想到竟然有人胆大包天，公然袭击国家特级专家的直系亲属，这是在挑战国家安全的底线。光天化日下行凶，真是把法律当作儿戏。如数拿下，如有反抗，严惩不贷。就算是抓人，也要讲道理吧。沈书头，不就是个破木箱吗？就算是金丝楠木做的，我也赔得起。我给你重新买一个新的古董箱子，还不成吗？破木头箱子坏了，确实不可惜。但可惜的是，你们砸了装在里面人类战胜绝症的唯一希望。少在这危言耸听了，不就是你这几年捣鼓出来的事迹跟笔记吗？既然研究都已经研究成功了，我找个团队重新生成不就好了？能用钱摆平的，我都帮安妮摆平了。说吧，100万还是500万，够你挥霍一辈子？
那瓶试剂是攻克枯血症的0号样本，那叠数据是科研团队数10年来的心血结晶。它意味着全球有数千万的患者能活下来，意味着我国在生物制造领域拥有绝对的威慑性话语权。周总，你觉得就凭你那点可怜的资产，能买得起上千万条人命，能买得起我国的战略未来吗？你少在这漫天要价了，研究成果不都已经出来了吗？你这是把我们往死里整是吗？漫天要价，周景勋，你简直是无知的可怕！如果这份报告公开拍卖，全球顶级财阀都会抢着送钱，就你这点家底儿，恐怕连药瓶的瓶盖都买不起。大都督，我想请教一下，损坏我国战略性医疗储备资源，破坏我国重大科研项目，按律该当如何处置？这不等同于普通的毁坏财物，这是在断送国家的未来，这是在谋杀等待救治中的百姓。根据最高条例，这是蓄意破坏国防科研罪，等待你们的将是剥夺政治权利终身，以及把牢底坐穿的重刑。景勋，救我！我不想坐牢呀！我那些都是得到了你的默许才去做的，你不能不管我呀！是啊，周总，都是为了维护你的脸面，你不能抛下我们啊！书童，没必要吧？我们好歹相识一场。这样吧，我撤销退婚，只要你能撤销对我的指控，我们周家的大门还是为你敞开。你是我们周家名正言顺的妻子。周景勋，你的普信还真是无可救药。我现在是国士无双的神医，而你是即将入狱的阶下囚，你凭什么以为我会放着光明的坦途不走，非要往你这火坑里跳？是书童，你别赶尽杀绝啊！做人留一线，日后好相见。你现在得了势，把我们赶尽杀绝，你就不怕遭报应吗？你看在长辈面子上就不能高抬贵手吗？高抬贵手？你们把我母亲按在地上羞辱的时候，怎么没有想过留一线？那个时候你们也没想过日后相见，恐怕恨不得想让我们立刻去死吧。都是你这个女人，你为什么要毁坏神医的药箱啊？为什么要去惹是神医啊？周景勋，我那不是为了维护你吗？我这样做难道还有错不成？书童，都是这个女人蒙蔽了我不知道那个箱子里有特效药啊！女人，你给我滚！就算去坐牢，也是死有余辜，别拉我下水！周景勋，我这么多年对你忠心耿耿的，我帮你做假账，帮你陪客户，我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你不能在这个时候踢开我。我要是进去了，你也别想好过。还敢威胁我是吗？好啊，你个毒妇，不止害了周总，还差点害死我！神医，我举报！这个女人以前还私下跟竞争对手交易周氏的商业机密，她就是个彻头彻尾的商业骗子。我和周总都是受害者。赵凯，你个吃软饭的白眼狼，昨天还叫我宝贝，今天就为了保命说出这种话，我杀了你！你说什么？女人！书童，现在这两个恶人都被我惩罚了，我的心一直是向着你的。看在我们两家这么多年交情的份上，难道还抵不过这一次误会吗？你就原谅我，我们重归于好，好吗？周景勋，你这断尾求生的戏码演得真绝啊！书童，我都已经这么低三下四的求你了，难道你非要我跪下来求你吗？跪啊！这都是你咎由自取的。千错万错，都是我的错，对不起，是我有眼无珠，是我被猪油蒙了心。书童，只要你肯原谅我，哪怕是让我入赘沈家，哪怕是让我做牛做马，我都愿意。入赘？你是不是忘了自己刚才说了什么？你说我是乡下女人，说我给你提鞋都不配，说就连从路上拉一条狗过来都比我强。是我的错，是我胡说，是我嘴贱，我的话都不是真心话，我一直把你当女神供着。说这话你自己信吗？行了吧，周景勋，你的真心啊比草都贱，现在说什么都没用。周家的覆灭都是你自己一手造成的。
你非要把我赶尽杀绝是吧？不是我要赶尽杀绝，是天道轮回，是自作自受。好啊，你不给我活路，那就别怪我鱼死网破。你别忘了，这里是江城，你是神医又怎么样？周氏要是倒了，整个江城的医疗行业都得垮。我就不信你能在江城一手遮天。死到临头了还口出狂言，你真以为江城离了你周家就转不下去了是吧？告诉你，我们早就已经把你的公司调查处理了。和我鱼死网破，我看是你自己要跳进火坑吧。全部拿下！什么？周景勋、安妮、赵凯涉嫌故意破坏国家重大科研成果罪、商业欺诈罪和非法集资等多项重罪，经上级批准，即刻逮捕，交由最高执法队处理。神医，饶命啊！我愿意做污点证人，指证周景勋。我是无辜的，我是被骗的，别抓我呀！放开我！老子是江城首富，你们不能抓我！放开我！史书童，你不能下手这么狠！自作孽不可活，以后你们就去监狱里好好反省自己的下半辈子吧。都是你害的我，我弄死你！疯狗！你疯了吧你！活该！沈夫人，之前让您受委屈了，是我们工作失职，没能保护好沈神医的家眷。不怪你们，只要书童好好的，我就知足了。沈神医，苍蝇已经清理干净，颁奖典礼即将开始，请您上台，国家和人民等着为您加冕，请吧。好。